我怀疑睡在我身边的客户是个男的，因为他一晚上不光磨牙、打呼噜、放屁，关键是他睡觉的时候他还不穿睡衣。不是，一个女生的腿毛怎么能跟针扎一样硬挺？为了能睡个好觉，我就从洗漱包里拿了瓶身体乳，然后摸黑给客户涂上来减少摩擦力。可第二天睡醒的时候，怎么怀孕了？昨晚摸黑给客户涂的是脱毛膏。我跟客户说这样更有女人味儿，是吗？这么用你化妆品化个妆，我还没涂好呢。我用你洗面奶，用就行。我洗完了，赶快给我。好。咋了？加菜不？山东人喝酒有多离谱？就这么说吧，从中午1点到晚上10点，这群男的在比谁先上厕所。连烧烤店都说要下班了，可我们老板却说早一点我们自己搞。啊，我烤，喝这么多还能站这儿，我也太能。我不服！我爬起来看了一眼，把店里能烤的东西全给他穿上了。这他们要敢吃，那绝对是喝多了。知道我了。你要是没说。这不是我当时就醒酒了，我怎么把这玩意儿摔出来穿上了？是不是不能喝？我不能喝，5度啤酒，不服来这儿。儿子，可揍我了！这。他说完坐下，拦不住的就往嘴里塞呀。我薅起来就给他拽厕所去了，结果拍了一会儿哪个也没拍出来，手机拍出来了。这是我第一次在超市偷东西。不过我长得也不像小偷的样子，可商场的保安拉着我购物车就让我去了他办公室。他说他们监控拍到我推着购物车去了商场的厕所里，防的就是我这种躲起来撕防盗扣的。我说这不是我撕的，我买的东西已经付钱了。然后他让我把小票和东西都摆出来，挨个对一下。这个袋子里东西呢？怎么少一个？我说我知道少一个，因为那个我已经在商场厕所换上了。女士精品内。对不起啊。哼，摆在桌子上的姨妈巾足以说明我的问题。商场给我道歉之后，我就走了。可我回去就在想，到底是啥把警报器弄响了？第二天我就又去了，把所有东西又都买了一遍。可出门的时候，它又响了。你也不能天天来俺们这儿换吧？我没晚上回家我就在那复盘，我一狠心把我68一条的本命年内衣给撕了。我撕完发现腰上有个贴画，接着我就给商场经理打电话了。经理说问题就是他包装扫码付了。我很好奇，有和我一样米饭蒸不明白的人吗？这米和水到底是个什么比重？网上说米饭蒸多了不浪费，可以打成年糕。可那坨怎么打都不成形的米饭，让我有了我俩必须打死一个的决心。我还是靠着保鲜膜用脚踹的效率高，但为啥我指缝间突然感觉到了一股清晰的粘稠？踩爆了！我怕我妈发现，特意假装这吃剩下的没放进垃圾桶。直到第二天上班的时候，我一打开我妈给我带的饭盒，她给我打包了。我刚想把它扔了，没想到那喷香的饭把同事们全引来了，一个个争着抢着揪上就往嘴里塞。对，真膈应。赶紧弹牙！真香啊！我特意脱鞋闻了闻我天天穿靴子的脚，但可怕的是，老板竟然问我是不是加了咸肉松。更可怕的是，我带着干净的饭盒回家以后，我一脱袜子发现我美甲少了2片。好，这句话。哇，西瓜籽都爆出来了，我好爱啊！嘴磕的。我们出去玩吧。新买的衣服夸我呀！等会儿，他是没朋友。走。这不刚买的皮肤还没玩呢。老娘化了2个小时的妆都花了。够了。游泳池没穿了，新可化的妆都在看。帽戴上，别片进去。哇，真是腿。保护。完了，我吃什么西瓜呀？不看呢？你想上厕所？你喊什么？别拉吃得了。我操，丢死你！别听他，加油！我有泳帽给你兜着。可能。嘿嘿。我们回家。就不回，我生气了。再玩会儿吧，再玩会儿。西瓜籽儿。我不喝了。
玩尿袋子干啥呀？我很好奇，女生在车上是怎么虚出来的？闺蜜说大冷天堵车，用这个很方便。她看我也是憋了一路，存着转头给我拿了个新的，让我也试一下。说完事用密封袋给它封住就行。可我憋的实在是太久了，手中的袋子越来越鼓，根本就把它封不住。她突然回头问我说：“吸水凝胶是不是没放进去？”哎妈，我说咋闻到味儿了呢？在我戛然而止，也比憋了一路更有杀伤力。闺蜜让我拿稳了，说跑到后座给我演示一下这玩意儿的正确用法。可她刚过来，后面车就按喇叭了，她急着跑回去系好安全带，一个止步。小伙呀！我想问一下，女生做的这种美甲怎么上厕所？闺蜜最近找了个美甲店的工作，说让我给她当个手模，打的也太好看了吧！哎，我坐下那一会儿就睡着了，因为她业务部署做的太慢了。可当我醒回来的时候，好看吗？好看！我做的，你夸我妈干啥呀？闺蜜说这个反甲虽然不好看，但不耽误玩手机，还能当叉子插水果。但她一定没考虑带这玩意儿怎么上厕所。我去医院取指甲的时候，大夫都好奇我是怎么卡进去的。我说问题应该出在我的冲水洞里，做过美甲的女孩子应该都懂。我回去跟闺蜜说，冲水的时候一定要正着按，因为这样按。人没事千万别穿渔网坐地铁。清明假期，我跟闺蜜参加了一个 cos 漫展的活动。过地铁安检的时候，她让我帮她拿着箱子，她去上个厕所。可她刚走，我就被保安拦了下来。我问她是不是闺蜜行李箱里的 cos 道具属于违禁品，她说不是，只是提醒我要携带好随身物品。我看着地上的一滩服化道，确实属于一般人理解不了的类型。旁边帮我捡东西的路人也是一捡一个不吱声。因为行李箱报废了，塞不回去，我手捧着这些东西又怕社死，于是我就戴上了她行李箱里的一个紫色口罩，把剩下的东西都塞进了渔网里。可上完厕所回来的闺蜜直接愣在了原地。你干啥呢？你把这玩意儿拿出来干啥呀？她让我赶紧把口罩从嘴上摘下来。她说这是穿的，不是戴的。我说为啥不是戴的？她说她要 cos 的是泳池派对里的凯瑟琳。好戏开场了，千万不要和老板谈恋爱。我知道了，我告诉我我不就是你老板吗？我操，又帮了在一起了。你抓紧洗漱。我在说。要不把它开了吧？别迟到啊！谁让你们迟到的啊？更高。骂还是不骂呀？骂吧，他昨天也骂我了。喂，你有点说吗你啊？都是为了工作。哎我操，上头了！你说一遍，我听一遍。对不起，老板。晚上回家给我等着。你们先出去，苏萌留下。一路走好。大家不知道我们在一起都是为了工作吗？哎呀，没事了，公司明白。哎，你指甲好好看啊！实在不知道夸啥了。是吗？我昨天刚做的美甲，昨天就做了，今天还看见。哎，老板，这个小孩啊！怀孕的时候是可以这么吃辣的吗？爽！自从闺蜜怀孕之后，一周给我约4次火锅，痔疮都给我吃饭。我没吃两口呢，就辣得跑厕所里去。可我回来的时候，她指了指火锅，捂嘴也跑厕所去了。我一尝，果然发现火锅的味儿不对了。我看着刚下完汤的服务员，我就怀疑是不是壶里的汤坏了。我让服务员过来尝一下，服务员也说味儿不对了，就让后厨调汤的师傅过来。哪不对呀？这汤不对啊！大叔喝了好几口，也感觉味道不是原来的味儿了。大叔看周围还有人在吃饭，让我别声张，说让老板过来。我说我姐夫可刚怀孕，万一在你店吃坏了。他说拿整个店保证，他们家火锅是不会加乱七八糟东西的。这时候闺蜜正好回来，我就问她刚才是不是吃吐了，她说是。那商家一听，接着就要打包锅底去化验，可闺蜜直接就被人拦住了，说不怪人家火锅店，是刚才孕反。吐成锅里了。孕反还传染呢。我穿了个刚洗的瑜伽裤骑行，一个发传单的帅哥说我屁股好像在呕吐。他贴心的把衣服给我围上，还帮我把车推了回去。他说他在附近开了个健身房，我充个年卡。第二天我们约着在健身房见面，这就好像韩剧里的邂逅。八口附近的健身房老板他跑路了。回去的路上，我给外地开健身房的闺蜜打电话哭了一路。她说趁着健身房的器械没搬走，赶紧去抢，她那可以高价回收。到了晚上，我叫辆大货车，带着7、8个同事就停到楼下了。过我们家的给我啊！别生气了，
你之前是不是教练？我一脚把门踹开，没10分钟就给他搬空了，下来就给他扔车上。OK， 干死完了。可第2天健身房渣男竟然打电话让我去上课，我到门口一看，昨晚的跑路公告改成开业大吉了。哎，来了。他说原来的健身房跑路自己刚盘过来，今年第1天开业，我是他的第1位年费客户。没事，我现在看某人机械都没了。我想问一下，打车费绕路800多块钱，我现在跳车行不行？师傅，你是不是绕路了呀？你咋知道？我在窗户外面看我妈3回了。我下车就决定，今天必须打车去踢一辆属于自己的车。平台私信已接单。是你俩的车不？到了 4S 店，我是憋了一肚子气，10.98万起，冲着它的性价比，我直接力提。可回去的路上，我就遇到了大惊喜。黑车司机爆胎停在了原地，可我没想到他居然在赔3万和去医院之间，我果断选择了后者。开车技术行不行啊你？放心，如果这样你赢，我一点没问题。啊？去医院怎么上了高速了？啊？去医院我怕治不好，今天就让他坐我的匀速智能座舱，舒适优雅的给他扔在服务区。我咋回去啊？你打车。哎，别！20多岁被黄土埋半截是一种什么体验？最近我拉肚子拉的厉害，闺蜜说是因为我湿气太重了，想给我做个沙疗。我问她什么是沙，她说这沙子放在太阳底下经过暴晒，可以吸走人体湿气。我说我怎么感觉不到一丝温暖？昨晚忘收了。于是我的肚子又是咕噜起来，就好像大冬天喝了一杯冰镇的酸奶。她看着沙子开始冒泡，抓紧把吃光灯拿了出来。完事她在阳台上戴上耳机就睡了。下午6点她醒过来的时候，我人已经只剩一口气了。闺蜜问我这3个小时我干啥了，为啥把我拔不出来？我说我没法说，我只感觉我屁股底下有一硬痛。哎呀，我就不该用猫砂的。于是她从物业借了个小推车，打算把我推小区外面砸开。和闺蜜一起生孩子是一种什么体验？我发现职场00后下班之后是真没啥玩的了。闺蜜说团购上看到了一家新开的生娃体验馆。我跟你生啊！店员说他们这是用机器连接腹部，模拟生娃时候的疼痛等级。我跟闺蜜打赌，谁忍不到12级就给对方买一套化妆品。我要2套，生俩。说完我俩就躺床上了。店员问我俩吃饭了吗？我说完全不用担心我们会低血糖，我们吃的饱饱的。但是机器怎么没一点感觉？还没开。起来！我说闺蜜别忍了，一套化妆品我买也行。那你别忍了，给我买，我都是为了孩子。这是你鞋啊！好了，我买。啊，那玩意真生了！我好像明白她为啥问我吃饭了吗？准确的说，应该是千万别拿这玩意儿上厕所。姨妈疼到拉肚子，去客户家送文件的时候，我实在忍不住，硬着头皮进了客户家的厕所。可一开门我就傻眼了，他家用蹲便，因为我天生干线短，蹲不住，幸好他家放着一个折叠的老年坐便椅，我使到临头拿过来就坐上。怎么回事？新床好像破了，没事儿，马上好。是我破了，这坐便器好像跟马桶不一样，它是中空的，伞盆它兜不住。我刚想拿淋浴头给客户冲干净，可是你出来吧，我让物业来了。不用了，我已经。哎，我看哪儿坏了？这是你吗？千万不要让男友见闺蜜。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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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看，我看，我昨晚喝酒了。啊，他昨晚也喝了。这才对嘛，我怎么可？没数了，我穿着高跟鞋，你让我开车，我操！来来来，你敲，你敲。没数了，我穿着高跟鞋，你让我开车，我操！
来，你敲，你敲。超开心的。少代驾，你真行啊！师傅，你能快点吗？闺蜜快起飞了，朋友圈看不见我就白画了。我闺蜜也起飞了，飞没？师傅慢点，安全第一啊！师傅，我憋不住了，能拉你车上吗？我的车！要不再喝2瓶透透？哎，苏马，畅畅，你今天真漂亮哎！我呀，我不是那意思。你考谁呢？来，宝贝，3、2。人没事千万别对拔鼻毛感兴趣。我把这棒塞了进去，却没有拔出来的勇气。我连打了10几个喷嚏，它都堵在了鼻子里。因为着急去开会，我就戴上了面罩，准备把剩下的胶水倒了，然后。哇！我的纤纤玉手和老板的毛裤粘在了一起，因为客户在旁边看着，老板也是非常的客气。客户对我的打扮一脸好奇，旁边鼓起勇气准备撕胶水的老板也是攒足了怒气。什么东西啊？别动！暑假打工的大学生不要太离谱。哇！前几天我有个同城的粉丝给我发私信，说他在奶茶店打工，可能接到我订单了。然后没一会儿我就收到了这么一杯奶茶。我觉得暑假外卖的备注真的可以大胆一点，然后我就对麦当劳下手了。考虑到大学生爱看爽剧，我备注说我是流落的长公主之王，因为斥巨资登月失败，送我一块麦乐鸡，重掌掌门之日，带你去月球开分店。然后我非常幸运的真遇到了麦乐鸡侠，多垒了一块。这时我接着就跟同事们显摆，说以后外卖找我点，我可以召唤麦乐鸡侠。然后他们都多收到了一块麦乐鸡，真多一块。但我低估职场传言的威力了，不知道谁传的，说我手机点外卖不要钱。然后第2天就更离谱了，老板说工资给我涨了500块钱，让我什么都不用干，专门负责点外卖，那还能就行。还是老板用我手机点了3000块钱的外卖，还没给我钱，因为我要脸，这事我就花钱给平了。可第2天我一到公司，糟了，上班要迟到，被人喷乳胶。最近我跟楼上邻居的关系有点微妙，每天早上他定点去楼上。我跟物业说了很多遍，可物业说每次白天去找业主都找不到。那你不会下班点去找？我也下班了呀。我一个社恐，我也不敢单独去找，于是我就买了个邻里电报机，给他发了100条电报。就这样，我撑到了第2天一早，他又开始。眼看上班快要迟到，我化妆就80出门了。要是这么整是吧？晚上下班，我拎着透油漆就往他家去了。过了一会儿，楼上过来敲门了，他拎了一些水果。我问他后悔是吧？他说是后悔了，后悔这2天没在家给大家添麻烦。那晚上你？晚上我不在家呀。白天？那白天在装修。放心，工人8点才上班，法律规定的。要不来我家看看？你上周就传成这样见的客户，挺性感的呀。那客户怎么进医院呢？上周主管让我挑个合适的日子去见客户，那我就挑了个什么日子？万圣节。我去的时候，他们老板在办公室睡觉呢。我想起来您说的，对客户要有起码的尊重。所以你没进去啊？但你也说过，在职场要主动啊，所以我陪他睡了。可我没想到客户他先醒了，看到一个性感的母蟑螂在地上打呼噜，就又睡了。是晕了吧？没一会儿，他们老板就缓过来了，拿着杀虫剂出来就要喷我。那应该是你进医院吧？客户当时应该就是太紧张了，确实是杀虫剂对准的我，但他喷头朝着自己。那这是我记得您说的如何面对生气的客户。我怎么说的？我给他点了一根。这是我第1次在超市偷东西。不过我长得也不像小偷的样子。可商场的保安拉着我购物车就让我去了他办公室。他说他们监控拍到我推着购物车去了商场的厕所里，防的就是我这种躲起来撕防盗扣的。我说这不是我撕的，我买的东西已经付钱了。然后他让我把小票和东西都摆出来，挨个对一下。这个袋子里东西呢？怎么少一个？我说我知道少一个，因为那个我已经在商场厕所换上了。女士精品内，
对不起啊。哼，摆在桌子上的姨妈巾足以说明我的问题。商场给我道歉之后，我就走了。可我回去就在想，到底是啥把警报器弄响？第二天我就又去了，把所有东西又都买了一遍。可出门的时候，它又响了。你也不能天天来俺们这换吧？我没换。晚上回家我就在那复盘，我一狠心把我68一条的本命年内衣给撕了。我撕完发现腰上有个贴画，接着我就给商场经理打电话了。经理说问题就是他，包装扫码付了。这是我被困在电梯里的第8个小时。放我出去！我的内心没有任何波澜，因为这是公司的电梯。我真纳闷了，公司发着，空调吹着，非急着出去干。我要上厕所。当晚公司下通知说电梯可能还会有问题，明早大家尽量爬楼梯。第二天我特意早去了半个小时。昨晚就不该跟他们说我在电梯里摸鱼，这下好了，全学会了。我说，人呢？老板，我们在电梯里边加班呢，刚开完。你来大姨妈也要请假？是我们。姨妈是会传染吗？您知道啊？那我们有多难受，您应该也知道吧？我怎么会知道？不是男的，我当然。您现在知道了吧？我割完阑尾不比你们疼啊，第二天还不是一样的上班？姨妈疼，他能疼过？是这样的吗？还有这个，用这个。哎，坐，火气别这么大。不做了，再僵持下去，我怕我们上吐下泻，黏糊量大，因屋里的扫地机器人吃不下了。能忍的回去上班，不能忍的来田里值申请吧。我看有些人就是矫情。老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看，保洁刘姨绝了6年，她是去打扫卫生的。上班打扫什么卫生啊？我们打算您今天不准假的话，上班我们就不垫姨妈巾了，你也算是引发一场职场血案了。哎呦喂！行，我同意了，但你们必须提供证明，这不过分吧？公司规定必须得是3家。刘姨，麻烦来一下。得到一张可以无限刷的卡是什么体验？恭喜你几题结束！前年老板让我接待客户，给了我张卡，说让我一定满足客户。可就他那抠门样，我大概率还得垫付。你好，总统投8000一碗，你怎么付？完了，这一下给老貔貅的屁股划开了。客户扭头就要去西餐厅享受，给我花出来老板嘛，不花一客户吧？索性我就用老板 PUA 我的套路。哎，房间退了，咱直接买套房住。然后我就带客户来到了售楼处，我敢打赌，这卡里的余额肯定付不起首付。支付成功，全款试试。支付成功。不急不慌，客户立刻就签单了，我今天一定还回。万10万100万，哎！我怀疑睡在我身边的客户是个男的，因为他一晚上不光磨牙、打呼噜、放屁，关键是他睡觉的时候他还不穿睡衣。不是，一个女生的腿毛怎么能跟针扎一样硬挺？为了能睡个好觉，我就从洗漱包里拿了瓶身体乳，然后摸黑给客户涂上来减少摩擦力。可第二天睡醒的时候，我怎么怀孕了？昨晚摸黑给客户涂的是脱毛膏。我跟客户说这样更有女人味儿，是吗？这么用你化妆品化了妆，我还没脱头呢。我用你洗面奶。用就行。我洗完了，赶快给我。好。咋了？先配合。千万别去当祖母。前段时间我们公司接了个拍摄，要求美女网红足部出镜。我抱着能成为顶级足模的信念感，斥巨资做了1晚上足部护理。聚光灯下，我那不灵不灵的脚就好像一枚被人仰慕的艺术品。只是他在烤灯3个点后，他起酥了。
这父母的脚，足疗店都不给我搓，是要不让我加钱做个鱼疗，让鱼给我做。舒服吧？这鱼，哎，撑死了。这盒杨永鱼花了我2000多，让我打包带回家了。等到晚上吃饭的时候，这事儿我都没敢说，可爸妈还是看出来我有心事儿了。你玩个大回来也不知道放冰箱里，差点坏。鱼？什么鱼？今天我在公司打印文件的时候没注意，多按了2个0，结果用光了公司的 A4 纸。一般来说是可以反过来接着用的，但我打印的是我的简历。主要是我想找到新工作的励志，为了不浪费简历，我就多投了几个公司。可我坐公交车去面试的时候，前面大哥突然开了一下窗户。既然公交车上的人都认识我，那我也不能显得这么没素质。我当时就下了车，然后去捡沿途掉落的纸。因为面试不是很顺利，我第2天上班特意买了2大包纸放回公司，可老板说不用了，2包纸没多少钱，过会儿还得赔我 N+1呢。我说这是什么意思？老板说他一早接了几10个电话，都是别的公司人士来做我背调的。有投简历别写我手机号啊！确实，发传单找工作是真效率啊！千万不要和老板谈恋爱。老公，滚！咋了？又没人，这么正经。哎呀，老公。哎，老公死了，绝对靠谱，冤死我了。我不认识。那不都怪我呢？咱有什么事才可以完事？视频不跟我说。别气我，你有大敏感。这要吃水果果吗？咦，真肉吗？啊，正好客户给送来点热带水果。开业的时候送的，还能吃吗？会撒娇，老要给你吃好。椰子，你个椰子酱，好像是热带稻。根本就不行！你怎么这？好的，张总。我又骗你。必须小嘴合作挂起。谢谢张总。电源器材不会用的千万别乱用。我又吐了，屁股吐了。昨天健身房的跑步机爆满，我就找了个没人用的器械扣了上去，开始呼呼唤醒我的臀大肌。可没一会儿，一个教练过来让我别练了，说我都练吐了。我说我没事儿，我就是出点汗而已。你屁股吐了？我发誓这绝对不是我屁股吐了，应该是上次健完身，瑜伽服到洗衣液盆里忘了没洗，这一运动出汗就好像扔进了滚筒洗衣机。我赶紧打电话给闺蜜，按照正常人的逻辑，一定会给我带条裤子。把你裤子脱了给我啊！指望不上不靠谱的闺蜜，我决定趁别人不注意，一个加速。这一下我得滑出了10几米。瑜伽服的上衣，我好像也没洗。家里停电的时候千万不要上厕所。我夜灯掉马桶里了。虽然是挺有氛围感，但我刚才下意识的伸手去抓，这谜一样的触感电得我按下了冲水按钮。虹吸马桶的威力让我眼睁睁的看着我眼前的光消失了，随后就是楼下邻居的一声惨叫和业主群里的求助。为了把在这个小区里的名声保住，我对着马桶一顿猛冲，然后马桶堵了。我突然想起我上次买的通水炮还没有用，我调到最大压力，对准下水道就。接着群里的消息就又来了，你拉的是炮仗吗？这是我第一次从下水道和楼下的邻居打招呼。这个夏天蚊子再不死，我可就死了。我就想问，蚊子灭绝对这个世界有啥影响吗？哎呀，公司有点蚊子，这不是很正？来叔，你怎么能？蚊子。老板被一巴掌打开了思路，说明天公司来客户，让我想想办法。给钱。可老板看我买回来一盘蚊香，当场就给我掰了，说这么大一公司，这点肯定不够。
客户说公司的蚊子还得从根源解决问题，然后老板让我在公司把蚊子都整死。他把蚊子喂饱了，不咬我们了呗？不是这样的，你说的是这种藏着下水道的矬子，它肯定有人。谁把外卖藏里边了？这是？出门。今天我在公司打印文件的时候没注意多按了2个0，结果用光了公司的 A4 纸。一般来说是可以反过来接着用的，但我打印的是我的简历。主要是我想找到新工作的励志，为了不浪费简历，我就多投了几个公司。可我坐公交车去面试的时候，前面大哥突然开了一下窗户。既然公交车上的人都认识我，那我也不能显得这么没素质。我当时就下了车，然后去捡沿途掉落的纸。因为面试不是很顺利，我第2天上班特意买了2大包纸放回公司，可老板说不用了，2包纸没多少钱，过会儿还得赔我 N+1呢。我说这是什么意思？老板说他一早接了几10个电话，都是别的公司人士来做我背调的。以后投简历别写我手机号啊！别开了，收工日子。确实，发传单找工作是真效率啊！人没事千万别研究节电器。哪怕他说不管用，活埋他也别信。大空调开1天不掉1度电，这谁能不心动啊？可我到货之后就感觉有点不对劲儿。我按照说明书记录用电量，插插排，连接用电器，开机。不对吧？记录插上，连接开。我就这样反复试验了好几次，我确定我的操作没问题，产品宣传也没问题。他说的不掉1度电，是压根儿不让你用电。你在还我家呢？妈，我这个。我叫来了物业大哥帮我修电，他问我手里拿的什么东西，我说是节电器，他说这个物业不让用，给我没收了。可他刚走没半个小时，小区停电了。立刻就找店家开了视频，我说请你立刻活埋自己，但他却让我提供不审核的证据，还说送我一朵小花花让我别生气。然后第2次我就收到了一个。